今天来走麒麟山步道，那步道入口就从洗手间这边往上走。占天宫的后面就是普兴寺，那步道就沿着普兴寺的左边往上走，过来50公尺左右就到了这个登山口。那这边有左右两边，那我们先往右边的石阶。 那再从左边回来，走完了阶梯栈道，那这边应该是长青自行车道。那真正的麒麟山步道入口还要往前35公尺。 走过来35公尺就可以看到，左边是麒麟山登山步道。我们一开始就是由占天宫走到普兴寺的后面，然后走木阶梯来到这个登山口。登山口我们就是右边，先往右边的途径，然后绕了一圈以后再回到这个登山口。步道可以先选择往左，这个是阶梯步道，或是往右，它可以绕一圈。 那我选择往右。那一开始这里有写着1K 加040，所以表示麒麟山的步道只有1K 又40公尺，不会很长。0.8K 再上来50公尺，有这个休息区。 阶梯步道上来以后是个休息的地方，入口500公尺，景观平台99公尺，往景观平台出发99公尺。视野很好，然后这里也可以看到这个对面的步道。这里过来，这里有写着。 麒麟山4等控制点，应该是这一个0K 加502，大概在500公尺左右。这里是观景平台。凉亭193公尺，出口还有387公尺。这个步道处处都是视野。有一个休息平台。 回到麒麟山的登山口，刚刚我们就是从这边上去，然后这里下来。好，现在要回到占天宫。那等一下，我们先走一段长青自行车道，到这个70公尺这个步道，来到东兴社区，从这里回来占天宫，出发往占天宫。一开始我们就是从占天宫走这个阶梯步道来到这里。 那现在回去，我们再往前，那边有一条步道可以回占天宫，大概200公尺左右，就来到这个东兴社区的岔路口。进来大概100公尺会遇到这个 T 字路，那左边有指标，
普兴市往左，大概还有110公尺。走了100公尺左右，会遇到这个 T 字路。那前面这个石板阶梯，就是我们早上往登山口的路。那现在我们就要往右回占天宫。在绵绵雨势中，回到了占天宫，完成了今天的行程。那就下次见喽。